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刚。我的草缸开缸已经大约是15天左右了。嗯，看一下缸里的景色，中间微调过我的草缸，现在显得这个景色更美了。加了个绿菊，然后又加了点蜈蚣草，紫丁香，还加了树木那个头上新换了几个火焰莫斯。然后今天是新到了批鱼，在网上买了个银针鱼，大家看一下，然后还有2只龙须灯，5条红鼻子剪刀，还有一个黄胡子，草缸必备。现在我感觉我的草缸鱼有点多了，看一下它们活泼可爱的样子，嗯、慢慢的会融入一个大家庭。然后我的草缸目前的水已经是属于空气水了，非常的透彻。唯一不好的情况就是我有一只红鼻子剪刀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肚子那里是红色的，肚子那里是白色的，状态可能不大好。在这里放那个喂食的，他们都过来吃，呃，具体就是这个样。然后现在我的上面这些鱼正在过温，过温完了以后半个小时左右，我再给它们过水，适应一下，我就那个什么，把它们放入我的草缸里面，让它们玩耍。嗯，行了，小鱼里面你们最喜欢什么样？我反正是比较喜欢红鼻子剪刀，因为它们群游起来真的是很厉害，非常的好看。鱼越多越好。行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话点一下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